若发生集中给油器给油异常之情形，可先检查集中给油器是否作动，若无作动，则需进行集中给油器的更换；若集中给油器正常作动，则需进行比例分配器的更换。单组更换的动作约耗时30分钟。本片已经上 SS327 作为示范。更换比例分配器与集中给油器的动作，需要准备一组比例分配器与一组集中给油器。六角扳手、十字螺丝起子、开口扳手。其中比例分配器的更换以力兔轴侧分流法上的分配器作为范例。当集中给油器无作动时，首先将电源与大电关闭，拆卸油管，拆卸油箱，拆卸油箱电气盒外盖，将内部线材的连接顺序记下并拆卸。取下集中给油器本体并换新。更换完成后，将电气盒内的线材依序接回。出油管接回，开启大电并打开电源，测试供油是否正常，若正常即完成集中给油器的更换。若集中给油器正常作动，则需进行比例分配器的更换。更换比例分配器时，首先将前方主轴式安全门打开，启动给油装置并逐一检查比例接头有无滑道油流出。若无流出，则需更换该单个比例接头。拆卸比例分配器接头，并将比例分配器拆下。更换新的比例分配器，手动强制供给滑道油，检查出油状况是否正常。若正常，则将比例分配器接头锁回，即完成比例分配器的更换。